这个歌也快18年，16年，对，因为将近快20年。这歌是我国中时候的歌。哦，真的、啊，对，国中的时候，快要20了。你这种情歌你好像都会呢。对啊，因为小时候很喜欢听。这种歌是渣男必备，因为 KTV 必歌单，一定要唱给人家听。对，我可不可以爱你？我可以爱你 ，I love you， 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好，微风，微风 ，May I love you， 张志成。恭喜答对了，速度和猜歌这么强哦，不错，好，获得演唱机会，没有错。Love you, love you, may I love you? Tell me what to do. 在那样继续孤单，我不孤独，一起找幸福。当这个世界一步一步华丽到荒芜，请放心。18年16年，对，因为将近快20年。这歌是我国中时候的歌。哦，真的、啊？对，国中的时候。快要20了。你这种情歌你好像都会呢。对啊，因为小时候很喜欢听。这种歌是渣男必备，因为 KTV 必歌单，一定要唱给人家听。对，我可不可以爱你？我可以爱你 ，I love you。可以吗？可以吗？那下面一首，请你处理。哦，差10分了，老师。好，好快哦！哇，今天是为你专场了。哇塞，应该是《残酷月光》，是吗？哦呦，金宥嘉的歌漂亮，答对了，厉害呢！哎，陈小霞，陈小霞大师，我特别喜欢她写的歌，一起来演唱，来。来来。我一直都在流浪，渴望不曾见过海洋，我以为的遗忘，原来躺在你手上。坚强，寂寞筑成一道围墙，也抵不过夜里。最温柔的月光。好的，恭喜我们歌手队这边获胜。